误会。喂，你可得讲啥？嘿，嘿，你讲你今仔日加班到深夜，结果兄弟传相片，你去 KTV 唱歌。你讲你做老是做人真实在，但看你讲话是目睭一个。你讲你无钱，你只真艰苦，厝内年一粪土，是高档的结束。你讲你无车，拢在公车上班，结果还是状态是你心爱的 BMW。你讲你无介迄个查某，暗时传讯息叫伊水某。你讲你身体虚无法度啉酒，旁过是哪会兴甲手水牛？莫个骗骗骗骗骗呀！你这个粪土未落单先大火，莫个骗骗骗骗骗呀！东北十几人最后拢会找无天呀！你真正是规工咧骗，规工咧骗，规工咧骗。你讲的十句叫句拢是催眠。来年讯息你拢已答不回，女朋友的问话你讲阮通去补。你讲你带洗身躯，所以无接电话，但背景音乐哪会是夜店的喇叭？你讲伊是夜记咧为伊的心肝，结果一支仔来电唱无个假玫瑰。你讲你只是小米慢慢的，结果感情愈办愈乱，到底要安怎？伊不你爱伊嘛？你讲当然爱，但爱那用骗的比我爱靠比爱。莫个骗骗骗骗骗呀！你这个粪土未落单先大话。莫个骗骗骗骗骗呀！东北十几人最后拢会找无天呀！你真正是规工咧骗，规工咧骗，规工咧骗。这个社会感情是欺骗的欺骗。你骗我，我骗你，这是啥物世界？新闻顶面讲的拢唔知是真是假，讲个讲这较爱有吃老的当大理，结果飞转来这才是同啊做伙，真是浪费酸钱，国到嘴甲全泡烧。酸老关一只伊也叫家己做好啊！办一个笑面是要安怎办？一号笑笑讲这拢是拍来拍。其实我嘛知，我嘛捌骗过人，细汉头仔母的钱讲是阿爸借的，大汉骗家己平平的认真，结果规工月手机过甲干性命啊！讲到底，咱拢是同一款骗啊骗去，不如骗家己靠平常。朋友啊，听我来念这条歌，人生这条路像是桥底，莫甲冤这出心头的痛，赶紧歹工来讲清，要知那讲句连家己拢分袂明，要是粪土单呀，无人替你手背。